欢迎来到自说自话的总裁。2007年，哈佛大学法学院的两位专家奈飞和史密斯接到了一份棘手的委托。委托人拿着7000多页的书信底稿，委托他们从中还原出一位荷兰艺术家的人生。这位艺术家叫做梵高，已经去世了107年。接下来的4年当中呢，奈史二位专家为这些书信批注了超过10万条的信息卡，再为这些信息卡专门开发了一套软件系统，像侦探一样的抽丝剥茧。终于在2011年的时候呢，他们交付了一本长达900多页的梵高传，传记从法律精神出发，破解了梵高一生当中的4大悬案。第一，疯狂之谜，为什么梵高一家6个孩子竟然有4个会陷入疯狂。第二，情感之谜，为什么梵高要追求刚刚丧偶的表姐，为什么会迎娶怀有身孕的妇女，又为什么要割下耳朵送给妓女。第三，天才之谜，为什么梵高27岁才开始学画，却在几年以内就能成为空前绝后的大师。第四，死亡之谜，为什么梵高中弹后还要徒步2公里返回旅馆，这究竟是自杀还是他杀。破解这些悬案呢，奈史二位专家将带我们一步步看清最真实的梵高。时间回到1964年，心理学家阿尔伯特·凯恩提出了替代儿童的概念。那些失去孩子们的父母往往难以走出悲痛，他们会不知不觉地把第二个孩子当成第一个孩子的替身。凯恩博士当年列举了2个著名的案例，一个就是拥有疯狂想象力的超现实主义大师萨尔瓦多·达利，还有一个呢，则是我们故事的主角文森特·梵高。他们俩都在出生以前就有一个同名同姓但已经夭折的哥哥。替代儿童心理学，这就是奈史二位专家帮我们还原的第一个切入点。1853年的3月30日，梵高诞生，而这一天呢，恰好是他哥哥夭折的忌日。冥冥之中，母亲把他当做了一种替身，父亲也毫不犹豫地把哥哥的姓名给了梵高，而小梵高呢，却因此走上了一条恐怖的心理之路。幼儿时期的梵高其实很乖巧，但他发现自己永远比不上那个去世的哥哥，妈妈似乎根本就不在乎自己。接着到了5、6岁的时候呢，替代儿童的行为就开始出现了。有一次，小梵高用泥巴捏了一个小象，屁颠屁颠的拿给妈妈看，妈妈夸耀了小梵高，而梵高却偏偏要当着妈妈的面把它砸个粉碎。女佣说他是梵高家最不好对付的小孩，而父亲也说好像他在故意添乱，真是伤透了脑筋。就这样，小梵高荣登了梵高家族400年来最调皮小孩的家族史。这不是比喻，在我们的印象中，梵高是一个穷困潦倒的画家，但事实上呢，他是一个欧洲豪门的长公子。他的老爷是装订荷兰宪法的顶级图书商，他的伯伯简是荷兰海军上将，另一个伯伯森特是当时欧陆最顶级画廊的掌门人。而且这位伯伯没有子嗣，小梵高是第一顺位继承人，家族对他寄予厚望，但他呢，却不幸坠入了替代儿童的陷阱。在生活当中，他渴望被爱，他想表达自己不是替身，但如此复杂的情感，一个小孩要如何表达？所以替代儿童就只能用出格的行为来引起关注，哪怕是被训斥，这也让替代儿童感到了真切的关注。因此为了获得这种关注呢，替代儿童就只能在下一次用更出格的行为来表达自己。长此以往，替代儿童将陷入一种恶性的循环，渐渐的，他越想得到爱，就离爱越来越远。除了替代儿童的问题，奈史二位专家还帮我们破解了梵高的原生家庭，非常可怕。除了夭折的哥哥，梵高下面有2个弟弟、3个妹妹，兄妹一共6人，这当中竟然有4个人疯掉了。小弟科尔自杀，弟弟提奥被关进精神病院以后去世，小妹威尔呢，也在精神病院中度过了40年，几乎一言不发。这里不排除梵高家族确实有遗传性的精神问题，但同时原生家庭的问题也非常值得关注。首先，奈史二人为我们破解了这样一条线索，梵高家族为什么400年来经久不衰？其实家族有一个传统，那就是众多儿子当中，除了从军、经商、从政以外呢，必须有一个人安于清贫，侍奉宗教。而梵高的爸爸就是家族中那位侍奉宗教的牧师。本来这份职业虽然清贫，但是在历代梵高家族中都是最受人尊敬的职业。但是到了当时1850年代，社会风气却已经变了。
不再有什么基督守平的清高，荷兰的新教徒们认为财富是上帝的恩赐，破产则是不可饶恕的大罪。一个人的身份地位完全可以靠金钱来衡量，哪怕你是牧师。更要命的是梵高的妈妈，妈妈的妹妹嫁给了那位梵高家的富豪森特伯伯。这种姐妹嫁给兄弟的关系虽然让两家亲上加亲，但整天让妈妈看着妹妹环球旅行锦衣玉食，自己却在乡下跟着一位牧师守贫，这多少让人有点难以接受啊。书中总结说，金钱与上帝有两件事很有代表性。一是梵高的妈妈每天都要带着孩子还有家庭教师们绕着小镇散步一周，出发前必须穿上最体面的衣服，这更像是一种宣誓，向小镇上那些工薪阶级和穷人们宣布，你们没有资格也没有闲工夫像我们这样打发掉一个小时。第二是梵高的爸爸，他是小镇上的教皇，大小事务甚至与周围敌对教区的外交斡旋，爸爸都要出面管理。爸爸的控制欲很强，无论是教区还是家庭，他眼里容不下半点分歧存在。一旦他的权威或者说上帝的权威被挑战，他就会勃然大怒。小梵高很小很小的时候就知道，让父亲失望就意味着让上帝失望。梵高犯错以后，爸爸总是严厉的以上帝之名训斥他，什么窝囊废丢了我们梵高家族400年的脸面，什么上帝不会眷顾你，还有什么看看你的森特伯伯，像你这么大的时候已经如何如何。爸爸总是严厉的要求梵高兄弟们必须像森特伯伯一样成功，一样有钱。金钱似乎成了牧师公馆里唯一衡量成功的标准。而现实中呢，爸爸的薪水却并不高，只是教会给他配了这么一个公馆，一个仆人，两个厨子，一个园丁和一辆马车，让他们的生活看起来富足，这其实是为了维护教会的颜面呢。总之，梵高的家，这座牧师公馆就像一座幽闭的孤岛。据一位姻亲的描述呢，梵高家的孩子们成年后还是会被无以名状的乡愁所困扰，他们依旧惧怕外面的世界，宁愿在书本里借别人的温馨生活来温暖自己，也不愿意面对眼前的现实世界。梵高11岁这年，一个雨天，父母将他架上了自家的黄色马车，往北13英里，将他送进了一所寄宿学校，像是一种放逐。父亲总是在晚餐后带领着大家一起阅读，还高声地朗读那些亲密一家人谁也不抛弃谁的圣训。但现在11岁的梵高却在寄宿学校的窗户上看着那辆黄色马车离开。很多年以后，这辆黄色马车还经常出现在梵高的画作当中，每次出现画面都很温馨，象征着梵高内心中始终想融入却永远也回不去的那个家呀。自己为什么会被抛弃，为什么被放逐，11岁的小梵高根本就不明白。其实在放逐之前呢，小梵高已经找到了治愈自己的途径，他是一个替代儿童，孤独定义了他的童年。但到了略微懂事以后呢，梵高其实在后来的书信中写过，我接受自然的洗礼，涤荡心灵。他小时候先是在很多浪漫主义的文学作品中找到了自然的治愈之力，然后又说，我心灰意冷，坠入深渊，在荒野游荡3月，抛开世俗的牢笼，挣脱社会的枷锁，沐浴在上帝完美的造物中，我的青春再次绽放，焕然一新。小梵高跑出了那座幽闭的牧师公馆，远足、暴走成了小梵高发泄心灵的新方法。他在远足中观察自然，收集自然，那些堤坝上的野草，那些鸟巢里的鸟蛋，还有被候鸟们抛弃的巢穴、渔网、灌木，甚至是从溪水里捞起来的苔藓，也都会被他灌装起来，带回牧师公馆加以分类和收藏。梵高其实非常聪明，他记忆力极好，10岁的时候呢，就已经称得上是分类学的专家，鹪鸟与黄莺的区别，画眉与八哥的分类，甚至各色各样的甲虫和鸟巢，小梵高都给他们贴上了拉丁语的名字。后来梵高的小妹妹说，那些长得可怕的拉丁文名字，温森特将他们一个不漏的全部记下来。小梵高感悟自然，收集自然，但这一切在他父母眼中是什么？是一种全新的武力，让你不要和外面的穷人接触，你却每天满身是泥的跑回来，让你光鲜体面，你却把那些脏兮兮的东西全部搬回家，屡教不改，任性妄为。因此父母再一次用黄色马车关闭了小梵高的求生之路。寄宿学校，这是小梵高无法接受的惩罚呀。后来梵高在精神病院中写过，我感到格格不入，就好像回到了12岁那年的寄宿学校当中。
为了扭转这种局面呢，梵高开始抗争，那就是拼命的调皮，希望学校因此把家长请过来，好把自己给领回去。果然几周以后，父母来到了学校。梵高说，我兴高采烈地搂住父亲的脖子，这一刻我感觉父亲来自天堂。但父亲并没有带走梵高，还训斥他只能每年圣诞节回家。不久以后呢，梵高就越狱了。他靠着自己的记忆徒步21公里走回了牧师公馆。他渴望重新融入这个家。小梵高在说，自己在学校一淘气就挨揍，自己不要回到那里。但这一次呢，父母更加狠心，直接将梵高送到了一个更远、管理更加严格的寄宿学校，再也不是那辆黄色马车，这次需要坐火车和轮船才能到达。这是一座怪异、森严、矮胖的建筑，四周还有角楼，与其说是学校，不如说是监狱啊。这一年，梵高才13岁而已。再次被放逐以后，梵高将满腔怒火发泄到了学业当中。明明只让抄写一遍的作业，梵高却要赌气似的抄上10遍。这里有一张当时的照片，别的小孩都轻松自然，唯独小梵高抱着双臂，眼睛直勾勾地盯着相机。14岁那年呢，梵高获得了全校第4的好成绩，但15岁那年，临近期末的两个月，梵高再次选择了越狱。如果他没有搭火车，那么这趟漫长、孤独又像是自我惩罚一样的暴走，一定是他生命的一个转折点。也许是长达3天2夜的徒步，当他最终出现在牧师公馆门口的时候，任凭父母如何以失败的羞辱和他人的嘲笑来训斥自己，梵高却只是满脸的固执，无动于衷。毕竟他的目的达到了，他回家了。在家和父母冷战了16个月以后，梵高还是选择了妥协。梵高又在父母的安排下走上了一条他们认为的康庄大道，那就是前往海牙入职森特伯伯的古比尔画廊，成为一名销售员。然而与人沟通、销售、卖货，这根本就不是梵高的长项啊。但梵高这次似乎也想有意证明自己，他想用自己的讨好来重新回家。他拼命地背下画廊里几乎每一幅作品的信息、画家的档案、绘画流派的历史和风格等等等等。在以往的印象中呢，梵高应该是一个狂躁的疯子，不怎么读书的人。但事实上呢，梵高的经历和特斯拉很像，父亲都是执掌一方的牧师，家里有很多藏书。特斯拉当年是为了治愈自己的妄想症而开始疯狂的读书，梵高也一样，他在寄宿学校和这16个月当中呢，也是靠疯狂的阅读度过的呀。阅读几乎还伴随着梵高的终生，这也是梵高用来对抗躁郁症的一种方法。他总是先挑一个喜欢的作家，然后花上一周就读遍他所有的作品，背诵诗文也是一样，一卷一卷的背，相当厉害。但事与愿违，特斯拉可以靠书本带来的想象力让自己成为能在大脑中做实验的工程师，这是因为父母的支持和理解。而梵高呢，却不得不靠背诵这种愚蠢又吃力的方法来努力成为一名伟大的销售员呢。父母没有给梵高一条自我救赎的通道，梵高虽然背下了几乎整个画廊的信息，但他的销售业绩却依旧乏善可陈。这会儿的梵高只有一个愿望，那就是努力工作，升职加薪，争取带着一叠厚厚的薪水回家过圣诞节。然而临到圣诞节了，领导却以画廊繁忙为由取消了梵高的假期。也许领导并不知道那辆黄色马车对梵高意味着什么。突然之间，梵高开始变得狂躁，开始闯入大城市海牙那些最桃色的街区。但梵高从小接受的宗教教育却无法容忍自己做出这样的行为。他害怕，害怕自己的事情被上帝、被父母和家人知道。那年圣诞夜了，室友看见梵高坐在壁炉边，平静地撕着父亲给自己的宗教小册子，并且将他们一页一页地扔到火炉当中。后来，梵高悲痛地向自己的领导忏悔，但多年以后，梵高写道：“向他开口，我万分懊悔。”因为圣诞节过后，梵高突然发现自己的事情已经传遍了整个梵高家族。自己的耻辱再次登上了400年的家族史啊。也许梵高的疯狂就是从这一刻开始的，当时他才19岁而已。与此同时呢，15岁的弟弟提奥也来到了海牙入职古皮尔画廊，弟弟能说会道，显得是那么的优秀啊。而自己则被画廊开除，这意味着除了牧师公馆，梵高再次被自己的森特伯伯放逐到伦敦分公司，那里没有画廊，只有库房，
就像伯伯在说，梵高那个家族的耻辱，一根筋的怪胎，爱背书是吧？那就让他去背下整个仓库吧。然而来到伦敦以后呢，梵高似乎又找到了一条全新的自我救赎之路。20岁的时候，母亲突然感到梵高在信中的口气变了，似乎一到伦敦，昔日那个狂躁忤逆的儿子就消失了。这一时期梵高的薪资也连升两级，甚至一度超过了老爸的收入，还有余钱寄回家里。而且圣诞节梵高也不吵着闹着要回家了呀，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原来梵高在伦敦重新找到了家的感觉，他爱上了房东的女儿。那会儿房东55岁，丧偶，独自带着19岁的女儿，母女俩在伦敦郊外有一所房子，经营着一家小型的托儿所。当梵高第一次住进那个狭小的3层楼房的时候呢，他说自己从没见过如此相亲相爱的母女，这是一个勇敢承担人生悲剧的小家庭。这个小家庭从情感上接纳了梵高。梵高在信中说，现在我有了自己梦寐以求的卧室。这里的每一个地方都让梵高重拾起童年的那些回忆。母女俩会在花园里种植各种各样的花草树木，房间里全是蝴蝶与鸟蛋的标本，白天充满了孩子们上学放学的嬉闹声。20岁的圣诞节那会儿呢，梵高还特意用冬青装饰了房子，并且学着英国人一样吃布丁唱圣诞歌。他甚至还在信中向 DDT 要吹嘘，希望你的圣诞节也和我一样快乐。走出阴霾的梵高甚至主动承担起家庭责任，他把小妹妹也接到了伦敦，并帮她找了一份家庭教师的工作。那架黄色马车终于回来了。然而当父母得知这一切原因以后，却又开始亲手毁掉她。什么？带着女儿的法国寡妇？高啊，你可别被他们母女骗了，要和上层人交朋友，要穿得体面，知道吗？你爸爸好像还查到，那是一对在法国臭大街的母女，根本不是什么丧偶的寡妇，而是私生女，赶紧搬离那里，家族容不得你再传出任何绯闻。总之，父母嫌弃母女的出生，看不上他们的阶级，坚决不允许儿子和这种人接触。父母一生羁绊着梵高，梵高哪里还有勇气去抗争呢？他又开始变得狂躁，梵高搬离了那栋房子，尝试着像母亲说的一样接触了一些上层的朋友，而那些上层的朋友呢，不是在嘲笑梵高的红色头发，就是在拿他蹩脚的荷兰英语取乐。梵高嘴笨笨的，他只能把一切委屈和郁闷全都装到自己心里。终于有一次他想通了，无论如何自己要回到那所房子，回到母女身边。他在女儿生日那天呢，拿着蛋糕徒步走了100公里来为她庆祝生日，还大胆的表白，但得到的回应却是，你是个好人。原来女儿已经和一位前房客秘密订婚了，那人的薪资是梵高的3倍。现实再次击垮了梵高，伦敦比海牙大25倍。梵高说，走在那些桃色街区，用不上100步就有20个女孩上前搭讪。就这样，梵高再次把情感寄托了出去。然而梵高的内心却无法原谅自己，他觉得自己罪孽深重，又开始变得孤立，甚至狂热地献身于宗教。梵高不吃肉，节俭到了变态的程度，他甚至不惜再次让家族蒙羞，不辞而别地离开画廊，跑到一所小学去做义工，无心待客，也在图书馆里忙前忙后，就像一个卫道士一样。这个时候父亲虽然对梵高的新职业感到愤怒，但终究是尊重了一次儿子的选择。24岁的时候呢，父亲和伯伯再次安排梵高前往阿姆斯特丹，投奔他的一位姨父，这是一位地位很高的神学家。父亲本以为梵高会在这里考上神学院，将来成为和自己一样的教区牧师，但万万没想到，梵高却在这里遇到了那个让他和整个家族都决裂的女人。时间一转眼过去了4年，梵高再次在神学道路上失败。28岁的梵高再一次回家啃老。这个时候呢，她突然遇见了自己的表姐凯。凯刚刚死了老公，带着8岁的儿子到梵高家来走亲戚。她比梵高大7岁，但梵高就像一个疯子一样，一见到表姐竟然开始疯狂地追求表姐，非得让表姐嫁给自己。神经病吧，表姐虽然认识梵高，但那都是4年前的事儿了。梵高去神学家姨父那里学习的时候，这个表姐就是神学家姨父的女儿，这关系很纯很纯的表情啊，根本没出五夫，不能结婚啊。虽然古代欧洲有很多近亲结婚的案例，但是当时荷兰的新教徒在这方面已经非常抵触，
尤其是他那位神学家姨父，他就是专门研究这些学问的。这会儿竟然有一个外甥向自己的亲女儿求婚，这要传出去，怕不是又毁了妈妈这边整个家族的声誉吧？但梵高不管，表姐明确地说，绝不，不，永远都不可能。说完这话，表姐就连夜逃回了阿姆斯特丹，而梵高呢，却依旧不依不饶，跑到阿姆斯特丹又去大闹天宫，非得娶表姐不可。梵高这会儿可能真的是已经有点疯了，他还以为是表姐嫌自己钱赚的少，在心中说，尤其是我那糟糕的经济状况，如果我一年能挣到1000个荷兰盾，就可以让很多人改变看法。梵高像轰炸一样，一封接一封的写信给表姐。面对父母双方家族的全体指责，梵高也回信说，公允地讲，世界上任何人都不应该要求我这样做，就像春天时你无法阻止百灵鸟引歌高亢一样。在最后决裂的时刻呢，神学家姨父带着一众亲戚和梵高谈判，他们坐成一圈挨个跟梵高谈心，而梵高呢，却把自己的手放到了煤油灯上，还说，我只要见他一面，只需要我能忍受手被这火焰灼烧的这么长的时间。疯子，真是不可理喻的疯子。后来灯灭了，梵高终究没能见到表姐一面，但他手上的伤痕呢，却再一次不可抹除的让自己坠入了深渊。这段故事非常离奇，梵高为什么会一见钟情并且如此疯狂地开始追求表姐？在奈史二人破案之前呢，这个故事根本就讲不通。但是就在奈史二人的研究当中，原来4年前梵高在姨父家学习的时候还发生过这样一件事。梵高说，那年秋天，无论自己走到哪里，亲人们总是乐此不疲地扮演着监护人的角色。姨父是总参谋，姨父经常邀请自己一起共进晚餐，参观他的书房，用一双悲悯的眼睛分享他对圣经的独特品味。在这里，梵高终于感到了自我。也许只有姨家的亲戚才不把自己当作那个死去的哥哥吧。梵高很开心，在这里甚至一度用自己的博学和好问让姨父都打起了退堂鼓。这外甥话太密，问题太多，太怪，实在有点招架不住啊。接着梵高还在姨父这边呢，遇到了另一个能够排解自己心灵寂寞的家庭，那就是姨父的女儿表姐凯的家庭。当时表姐31岁，小孩4岁，老公得了肺痨，病殃殃的。梵高在信中说，他们真挚的相爱，傍晚他们依偎在小小的起居室柔和的灯光下，不远的卧房中不时从熟睡中醒来的儿子呼唤着母亲，这是多么温馨的一幕啊。这种家庭触动了梵高。同时梵高还了解到，表姐之前也有过一个早夭的儿子，但似乎这个家庭中并没有替代儿童的那种幽闭感。梵高彻底沦陷了，那辆黄色马车就停在表姐家的门口，但却无法驶入，因为表姐已经有了家庭，自己不过是一个观众，就像梵高后来彻底疯狂以后画的那些咖啡馆一样。接下来的故事，梵高再度自暴自弃，本来以他的记忆力和学习能力再加上姨父的加持，考上鹿特丹神学院那可以说是易如反掌啊。但是梵高却提交了一份充满忤逆的答卷，他认为很多既有的教义违背了自己的理想和道德。但幸好有姨父出手相救，好不容易在姨父的运作下呢，梵高得到了一个加试机会，那就是前往比利时的一个偏远地区传教，看他的表现怎么样。但梵高在那里呢，却任性地践行自己的理念，脱下了传教师的体面长袍，混到了穷人当中，没有薪水，和矿工一起工作，向他们宣读福音。甚至有一次，他把自己的内衣撕成了绷带，帮穷人治病。然而，这一切却激怒了教会，他们以梵高有损教会形象，让权威蒙羞为由，开除了梵高。因此才有了后面的故事。梵高再一次在宗教之路上失败，第二次逃回老家。而也正是在这个时候，他再次遇见了表姐，已经丧偶的表姐。那一刻，梵高感到自己终于不再是观众，于是开始疯狂地追求表姐。就像梵高在说，我不过是想回家而已啊，你们却如此的歹毒。面对家人的阻挠，梵高变成了一个躁郁的疯子，他与整个家族决裂，彻底成了一个被放逐的人。被放逐以后呢，梵高在心中说，世上没有上帝，对我而言，牧师口中的上帝是死的，与钉在门板上的钉子没有任何区别。姨父和父亲认为我是一个无神论者，那又怎样？对凯的长期迷恋
就像长时间的依靠在教堂里一座冰冷坚硬的白墙上。现在我宣布我已经挣脱了出来，走出了这一让自己心灵衰弱的囚笼。就这样，之后的故事呢，来到了更加疯狂的西恩篇章。当29岁的梵高彻底将自己放逐到那些逃厕街区的时候，他遇到了妓女西恩。西恩当时怀有身孕，还带着一个5岁的女儿。同时，西恩酗酒，还曾经生过两个孩子，但都夭折了。而梵高却再一次爱上了西恩，原因很简单，西恩是唯一照顾梵高的人，他让梵高看到了那辆黄色马车，找到了家的感觉。但可想而知，当父亲再次得知西恩的事情以后，是何等的暴怒。而这一次梵高也奋起反抗，甚至出言辱骂了自己从来最爱护的人，也是家里唯一支持自己的人，弟弟提奥。梵高在信中说，过去父亲常常提到雅各和姨嫂的故事，并把他们联系到你我二人身上。我看父亲说的对，这是一个宗教故事，讲的是哥哥姨嫂必须以长子的名分来换取弟弟雅各食物的故事啊。对于梵高这种宗教家庭来说，这是何等的辱骂。但羞辱过弟弟以后呢？贫穷却打败了一切。西恩的孩子出生后，梵高虽然将他视如己出，悉心照料，但西恩却不得不为了食物开始重操旧业。家庭于是一点点变得不那么幸福，再一次变成了一座幽闭的孤岛。之后梵高疯了，他逃离了这座孤岛，西恩也不幸坠河淹死。梵高开始疯狂地作画，似乎只有绘画能让他继续活下去一样。从30岁开始，梵高第三次回到了父母身边，他不停地画呀画，画得飞快。他认为自己不过是在用画笔捕捉那些转瞬即逝的东西，别人一张画还没有画好，梵高却已经狂躁地撕毁了四张。这一时期的画作充满了昏暗的色调，但这一切呢，在34岁的时候开始改变。因为梵高在巴黎又结识了一位叫做保罗·高更的人。保罗·高更原本是一个精明的股票经纪人，但在遇到梵高的时候呢，他已经破产了5年。这个时候他是巴黎城里一位能说会道的画家。梵高很崇拜高更，被他布道式的演讲所吸引，往后梵高的画作中有了色彩，像高更一样的色彩。35岁的时候呢，梵高搬到了法国南部的阿尔，这是一个安静的小镇，梵高在这里静悄悄地作画，他被自然之力所治愈着。于是他开始疯狂地写信邀请高更，邀请高更来这里和自己组建一个超越世俗的艺术之家。果然高更来了，但梵高呢，却像那个永远治不好的替代儿童一样，他和谁也无法和平地相处。小镇上的人听到梵高和高更在房间里大吵大闹，似乎是高更让那个平静的画家变成了狂躁的疯子。有一天梵高突然闯进了小镇妓院，让妓女转交一个礼物给高更，而打开一看呢，那里面却是梵高割下来自己的主耳。疯子，十足的疯子。之后梵高住进了精神病院，而高更也离开了梵高，去到了遥远的太平洋大溪地，发现了神奇的马户文化，还有是另外一个故事了。总之高更之后呢，梵高的情感之谜告一段落。梵高是一个永远想回家却怎么都回不去的替代儿童。黄色的马车一共出现过4次，第一次是房东家的女儿，第二次是守寡的表姐，第三次是酗酒的妓女肖恩，第四次则是风流的高更。而这四次呢，梵高得到的却分别是：你是个好人，绝不可能，我需要钱，和你太固执。梵高面对这4次拒绝，行为也越来越疯狂，就像那个不断用出格行为引起关注的替代儿童一样，直到他彻底把自己与世界隔开，把自己送进了精神病院。然而在精神病院里呢，梵高却画出了星空，这样一幅最伟大的作品。所以梵高为什么突然变得很会画画，还有梵高画画流浪，甚至与高更这种很贵很贵的画家组成艺术之家，他的钱究竟从哪里来？跟着奈史二人的调查，原来这背后还有一个默默支持梵高的人。弟弟提奥大家还记得吗？梵高19岁那年，因为逃涉街区事件再次荣登家族史，被伯父森特发配到伦敦仓库。与此同时呢，15岁的弟弟提奥也来到了海牙，入职古比尔画廊。弟弟和哥哥完全不一样，哥哥一头红发，又壮又高，而弟弟呢，则是一头金发，谦谦君子。哥哥嘴笨，弟弟则特别会来事儿。果然在后来的发展中呢，森特伯伯没有看错人，
弟弟一步一步地接班成了继承人，执掌古比尔画廊。当梵高彻底与家族决裂，身无分文的时候呢，是弟弟站出来支持了哥哥的理想，因为弟弟崇拜哥哥。在哥哥27岁那年，正因为深入矿区以身作则的事儿，与教会闹得不可开交的时候，是弟弟第一次给哥哥寄来了资助金。他告诉哥哥，你对周围人的关注，对自然和心灵的敏锐，已经超过了很多有名的画家，你是否应该去布鲁塞尔读一个正规的皇家美术学院呢？然后哥哥就前往了布鲁塞尔，并且在那里学习了基础的透视和色彩技巧。然而哥哥却又在这里和老师同学们爆发了激烈的冲突，因为当时流行的画法都是讲究写实，讲究线条的准确，而梵高呢，他的观点是画家要用极其敏感的笔去捕捉自然中那些转瞬即逝的美。于是梵高在28岁的时候又一次被皇家美术学院除名。接着是表姐事件和西恩事件，从27岁到33岁，弟弟一直在背后资助着哥哥画画，每个月寄给哥哥100法郎。当时一个普通工人养活一大家子七八口人，一个月也才只需要80法郎而已啊。到了34岁的时候呢，梵高来到巴黎闯荡，这一资助金又上涨到了每月120到150法郎。因此一个刚刚学画6年的梵高才能成功的在巴黎拜师，才能闯入后现代主义，闯入印象派的大门。包括保罗高更，他为什么会接受梵高的邀请跑到法国乡下和他组建什么艺术之家？要知道梵高在当时只卖出过一幅画，也就是这幅红色葡萄园，400法郎。而高更呢，当时已经是画商们手里的香饽饽。高更可不傻呀，他这个精明的股票经纪人，还记得弟弟提奥吗？提奥这可是全欧洲最大的艺术画廊古比尔的掌门人啊。高更当然知道自己是否应该接受梵高的邀请。就这样，截止到梵高35岁，他和高更在艺术之家画着那些向日葵咖啡店，这也许是他生命中最快乐的几个月吧。然而这一切再次随着他与高更爆发激烈的冲突而截止。割掉耳朵的梵高住进了精神病院。后来有人研究梵高的星空，从中又发现了两个秘密。第一，星空的结构比例全部符合真实星云的数据，与其说它是一幅抽象画，不如说它是一幅写实画。而梵高当时为什么了解这些本应该属于未来的宇宙学知识呢？奈什二人分析，这可能和梵高广泛的阅读有关。虽然我们觉得湍流星云这些数学宇宙学的知识很冷僻，而梵高呢，兴趣广泛，他很可能早就读过当时某些最先进的科学文献。第二，后来的神经学家也分析，星空中那些奇异的漩涡像有生命一样的色彩，其实这也是梵高躁郁症大脑放电的表现。这意味着他当时正忍受着来自精神世界强烈的折磨，这些折磨让他捕捉到了我们正常人看不到的一些光感。包括后来的画家蒙克在《呐喊》中也是在有意捕捉这些见不到的光感呢。梵高在精神病院的时候呢，他努力算准自己发病的日期，趁着间隙他赶紧把自己看到的东西画下来。医院不准病人在夜间作画，他就趴在阳台上夜观星空，抢记下每一丝每一毫的光感，然后再在第二天清晨的时候把它们全部画下来。似乎那些黄色的星斑就像远在几万光年外，梵高永远等不来的那辆黄色马车一样。1890年1月，弟弟提奥的小孩出生，梵高从精神病院寄来了这幅著名的杏花，象征着新生命的诞生。似乎我们从中看不到疯狂，只是满眼的平静。而弟弟呢，也毫不犹豫地给小孩取名文森特·梵高，这正是和哥哥一样的名字。弟弟说，希望自己的小孩能像哥哥一样百折不挠。慢慢的，梵高病情好转，从疯狂中逐渐就走了出来。到了1890年的5月，梵高被批准出院，搬到了巴黎郊区一个叫做奥维尔的小镇，有一个心理医生负责在家治疗。而仅仅两个月以后呢，7月27日，梵高却捂着肚子上的枪伤回到旅馆，30个小时以后不治身亡。很多人都不相信这是梵高自杀，而我们的故事也终于来到了最后一个篇章。2017年，由数百位艺术家按照梵高生前的绘画风格创作的一部动画上映了，它叫做《挚爱梵高》。这部动画呢，通过一个邮差的视角带我们重回梵高最后的那个小镇
一步步探究梵高的死亡谜团。动画里的人物都是梵高生前画过的形象，而整体动画的理论基础呢，也来源于奈史二位专家的研究。研究的结论相当震撼，梵高极可能并不是死于自杀。第一，梵高受伤的位置太低了，在腹部，子弹斜着穿入，任何想要自杀的人不可能用这种奇怪的方式朝自己开枪。第二，开枪的位置很远，很像是人趴在地上，在远处朝着梵高的肚子开枪，因为子弹并没有穿过梵高的身体，而是留在了梵高的脊柱骨附近。第三，梵高中枪以后捂着伤口徒步2公里返回旅馆。与此同时呢，梵高带出去的画板、现场的手枪全部离奇失踪，很像是有别人在事后打扫了现场。第四，梵高在临死前被警官调查的时候呢，他是这么说的，警官问你想自杀，梵高答是的，我认为我是这样想的，不要指控任何人，是我自己想要自杀的。这很奇怪，就像在帮凶手开脱一样，什么叫做不要指控任何人，是我自己想自杀的。当然除了这四点正面证明以外呢，调查也提到了另外一点相反的证据，那就是梵高的那位心理医生的证词。心理医生提到了躁郁症，并且解释说躁郁症可以让人在短短的6个小时以内就突然从正常人变成谋杀自己的疯子。梵高当时和医生吵了架，医生说了一些很不理智的重话，比如你知道你的弟弟为了资助你自己已经过得很清贫了吗？他正在受苦，你却还这样的荒唐。听完这句话，梵高的眼神变得像一头可怕的狼，然后跑开。不久以后就传来了自杀的消息，而这句话呢，不正是梵高这辈子最难以忍受被厌恶、被指责的情感吗？也许梵高之死的谜团是双向的，既有自己寻死，又有他人协助。梵高在最后的日子里经常被小混混们欺负，梵高之死的细节呢，还有很多具体的内容，我们会员频道细说。总之梵高就这样死了，他死在了弟弟提奥的怀中。当弟弟听到哥哥不小心弄伤自己以后，飞速地赶了过来，他哪知道竟然伤得如此严重。哥哥，我的哥哥呀。提奥无法接受哥哥的死亡，他决定动用自己艺术圈的所有资源，帮哥哥举办一场又一场的画展，他要让全世界都看到哥哥的天才。然而弟弟提奥放到原生家庭，放到那所像孤岛一样的牧师公馆当中去看，他又何尝不是另外一个被幽闭的梵高？没错，弟弟也始终生活在父母的安排和羁縻之下，他不过是一个不敢反抗、不敢与父母决裂的乖乖版梵高啊。慢慢的，弟弟也疯了，也被送入了精神病院。接着仅仅在梵高去世后的第6个月，弟弟也在抑郁中离开了世界。兄弟俩的墓碑紧挨着，就像当年哥哥带他逃出牧师公馆，飞奔在田埂和旷野上面一样。弟弟永远崇拜着那个敢于反抗、百折不挠的哥哥，我的哥哥啊。我死以后，全世界开始爱我。最终弟弟的妻子乔安娜继承了丈夫的遗志，她继续为梵高举办画展，一生致力于推广梵高。她一直用自己微弱但又有力的声音讲述着自己的丈夫以及丈夫那位天才一般的大哥。甚至是乔安娜死后，她的儿子、孙子也继续努力守护着父亲提奥和伯伯梵高的遗产，直到最后荷兰政府在阿姆斯特丹修建了梵高博物馆，梵高成了星空下那个被全世界爱戴的画家。而这一回眸的背后呢，又有多少人知道当年那个被妈妈抛开手的替代儿童文森特梵高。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最后夫人说，好长的故事啊，原来又是一个用一生治愈童年的悲剧啊。